大家好，我是艾伦大叔。今天要分享的是蓝鸟队的新人投手 Trey Savage。在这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这张图表。你可能第一时间会想说，这是在看什么的？但其实这张图表很简单，它整理了从2000年以来所有世界大赛先发投手的表现，重点只看2件事，就是三振和保送。结果你会发现，最常见的投手内容不是完封，也不是 15K， 而是很普通的那种，像是1保送4三振，这种组合出现了14场。另外也很常见的是2保送4三振，或是2保送5三振这种。也就是说，世界大赛大多数的先发投手其实都没有到屠杀的等级。但如果你把视线移到这张图的右上角，你会看到一个非常夸张的点，那代表的是12次三振没有保送。而在整个近代世界大赛历史中，最接近这个等级的只有2个人做到，一个是巅峰时期的 Randy Johnson， 另一个就是大家很熟悉的 Clayton Kershaw。但真正超越他们的是一个来自22岁的年轻人 Trey Savage。 他在今年世界大赛的第5战对上道奇队，主投7局只被打1支阳春全垒打，失掉1分，12次三振5保送。接着大叔就来聊聊这位1年多前才被选进职棒的年轻投手，到底是如何在单一球季内从低阶小联盟一路杀到大联盟，而且直接在世界大赛这种大型舞台修理联盟的顶级打者。出生于宾州的 Trey Savage， 在高中时期就展现出超强的投球天分，高中生涯一共为球队拿到了33胜，还曾投出过1场无安打比赛。毕业后，他选择就读东卡罗来纳大学，在大一时是以后援为主，大二才转任先发。在大三那一年还获得美国 ACC 年度最佳投手。他那一年的成绩是11胜1败， ERA 是 2.03， 在 93.1 局里面送出了145次三振。他是在2024年选秀会以首轮第20顺位被蓝鸟队选中的，所以基本上他真正的职业生涯是从2025年才开始的。他的职业生涯首秀是在 EA 起步，老实说表现的并不理想。那场比赛虽然投了 3.2 局没有失分，但也投出了6次保送，看起来有点不太稳定。但他自我调整的速度快得离谱，后面的比赛他很快就稳定下来。他在 EA 只投了7场比赛就被拉上了高阶 EA， 先发4场后再升到 2A， 再先发8场后升上 3A， 有如火箭般的快速升级。最后在 3A 投了6场比赛后直接被叫上了大联盟，而且还赶上了季后赛。他在2025年9月15号的大联盟首秀先发5局送出 9K， 仅失1分，不仅拿下首胜，还写下蓝鸟队史菜鸟投手初登板单场最多的三振记录。你要知道，1年内从 1A 一路升到大联盟，就算你是选秀状元都很难达到。这并不是蓝鸟队太急，而是以 Savage 的表现不拉他上来都说不过去。我们从他的投球数据来看，去年所有至少投满90局的小联盟投手里面，以 Savage 的三振率是 41%， 是全联盟第一。保送率呢其实很普通，略高于 10%， 接近联盟平均值。也就是说，他是个很有三振能力的投手。整个小联盟也只有大都会的华裔新秀 Jonathan 的三振率勉强碰到 40%。 回顾现役投手的小联盟生涯，几乎找不到一个在相同局数任何成绩能够比 Savage 还夸张的数据。就连 Spencer Strider、Joe Ryan、Brian Wu 甚至一堆以三振闻名的后援投手，小联盟的三振率都比他低。大家一定很想知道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。其实答案会让你有点意外，因为他的快速球只有大约94到95英里，这其实略低于现在大联盟的平均值。正常来说，三振率那么高的投手大部分是可以投到98、99英里的怪物，但 Savage 不需要靠火球来夺三振，而是靠着他那特殊的投球形态。以打者来说，几乎什么参数都是越高越好，像是挥棒速度、击球品质、选球能力，但投手并不是这样，尤其是在球的位移这件事上面，越不像平均值越强。我们来看看这张图，右投的四缝线快速球位移量平均值是在中间，你直觉可能会觉得偏离平均值是不是代表不好？但事实上刚好相反，因为中间那一区
被称为死区。这是打者看过最多、最熟悉的快速球轨迹。他们的大脑早就对这种球建立了完整的挥棒模式，投这种球就是在帮打者准备好甜蜜点。真正强的快速球都是远离中间的地方，像是 Paul Skeens、Chris Parsit、Uri Perez、Nick Paretta， 他们的快速球轨迹都很偏很怪，而 Savage 就是其中很夸张的那一种。他的四缝线快速球横向位移量非常的少，而垂直位移量超级大，高达 19.5 英寸，是去年所有先发投手里面第2高的。同样的球速，同样的出手点，他的快速球硬是多出了2英寸的位移效果。另外，他让许多打者非常头痛的不是这颗速球，而是他的滑球。因为这颗滑球变化轨迹与一般的滑球不同，右投手投到这个位置，滑球应该要往左打者的后腿方向跑，对吧？但 Savage 的滑球是会转回来。Muncy 的那颗球就是最好的例子。正常判断应该是坏球，结果球硬生生的切回好球带。那一刻不是技术问题，而是大脑被骗了。最后，他还有一颗几乎可以当决胜球的指叉球。今年他所有三振里面，超过一半是来自指叉球，挥空率高达 58%。这颗球的进垒角度非常大，打者会觉得球是从天上掉下来的。虽然如果偏高了，还是会被打到，但只要位置对了，几乎无解。Savage 投球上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他那极高的出手角度。他的快速球进垒角度是2025年所有先发投手中第2陡峭的。Savage 手臂出手的角度相对于水平面可以达到64度，这也使得他快速球以及变化球有着很好的垂直位移量。当你把这一切组合起来，怪异的快速球、反向移动的滑球、像掉入悬崖一样的指叉球，再加上高位的出手角度，你得到的是一个整个投球都在违反预期的投手。打者只有150毫秒可以决定要不要挥棒，而 Savage 就在这150毫秒内彻底毁掉你的辨识模式。这就是为什么他能一路横扫小联盟，为什么他能在世界大赛表现得如此优异，也是为什么即使联盟的打者多次对到他，到现在仍然没有真正的解法。对投手来说，独特就是他拥有的最强天赋，让他可以从一个1年多前才被选进职棒的年轻投手，从小联盟一路杀到大联盟，直接登上世界大赛这种舞台。好了，今天大叔的分享就到这里，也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，说说你对这位投手的看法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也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